各位朋友，大家午安。从中午到现在这段时间是今年第4号轻度台风哈格比距离台湾最接近的时候，北台湾地区也受到它外围环流的影响，有出现明显的强降雨。我们从下午2点的最新资料来看，哈格比台风在过去一段时间强度有略微增强，暴风半径也有略微扩大的趋势。目前它的位置来到了基隆东北方大约150公里的海面上。未来会持续朝西北转北北西移动，而它的暴风圈现在已经进入台湾的北部海面，因此气象局持续针对台湾北部海面以及台湾东北部海面发布海上台风警报。根据我们的观测，今天在绿岛已经出现了11级的强阵风，兰屿也有10级的强阵风，而在台湾的东北角以及澎嘉屿也有出现8到9级的强阵风。提醒大家，这2天沿海的风力还是比较大的，从事海上活动或沿海活动都要特别的注意安全。而在雨量的部分，我们从观测雨量图上可以看到，累积到下午2点呢，整个降雨的情况在北中南都有蛮明显的情形，如同我们之前所说的，北部地区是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尤其是在桃园以北降雨相当的显著，而南部地区呢则受到西南风的影响，在台南以南地区甚至到嘉义都有持续一阵一阵的骤雨出现，而同时中部地区是受到北风以及南风交汇的影响，也有一些对流发展，因此我们可以看到，在苗栗、台中以及南投地区一样，从今天清晨到目前为止，都还是有比较强的降雨出现。而根据我们的统计，累积到下午2点，今日最大的雨量目前是出现在桃园市的大园，有来到188.5毫米，而其次是在台北市的北投，有来到179.5毫米。那特别是呢，今天中午到下午这段时间哦，在台北以及新北地区有几个地方有出现到超过90毫米的时雨量，是相当大的短时强降雨。那我们从雷达回波图上面来看，好，那可以看到目前台风中心呢已经在台湾的东北方海面上，但是可以看到它的外围环流雨带仍然是持续移入我们的北台湾上空，尤其是在桃园以及到新北、台北的这一带，仍然持续是有比较强的对流移入。那中部地区也是有一些符合造成的对流在影响。那因此呢，在这个中部以北的雨带哦，我们估计未来1-2个小时影响还是会比较明显一点。那预计到了傍晚以后，中部以北的降雨就有机会渐渐的缓和。不过南部地区大家可以看到，目前海面上还是持续有西南风带来的对流移入，而我们预估在今天的下半天之后，西南风的强度仍然会持续的增强，因此南部地区的降雨，包括到今天的下半天，甚至是明天，还是会持续。而明天呢，环境场会从西南风再转为比较偏南风，届时东南部地区也会有降雨出现。我们提醒大家，目前台风还是离台湾相当的接近，各地的天气都不稳定。那稍晚下班时间，各位通勤的朋友也要特别留意天气的变化，交通时要注意交通安全。以上是这节最新的台风动态说明。